有中国大陆医院的职工和公务员家属因为不满腐败而声明退出中共组织，一起来看他们的声明。华春等四人说，我们均在中共医院、乡镇卫生院工作，虽做自己的分内事，但总觉得与周边环境格格不入，收受红包等。以前总觉得是自己的问题，不能融入社会，有幸翻墙后才了解中共的本质全是假大空。现四人宣誓退出中共党团队，愿中华大地生生不息，愿华夏民族越来越好，愿天灭中共。孙杰山声明退团退队说，太腐败了，这边有公务员家属拆迁，因为赔偿分配问题不签字，被政府压迫签字，不然家里所有公务员工作不保，